闲来无事，和我一起来放鸟。今天啊，把这个，这谁呀？搞这么大动静，全给我吓飞了。把关着的这些全部放出来，给他们洗个澡。那大家不是问后面来的那只八哥在哪儿吗？就是这个小黑，因为它不怕人嘛，所以我一直关着的。旁边洗澡洗很厉害的那个是小西巴，然后飞过来这个是香蕉皮，面前这个是胖胖，前面那个牡丹是我们前段时间自己手养的，目前还没有名字。其他的还有一些没过来，最近呢我也把好些鹦鹉给处理掉了，因为太多了养起来实在麻烦。现在鹦鹉也没养多少了，不亲人的基本上都给它处理了。胖和香蕉皮嘞进展也不错，感情很和睦啊，相亲相爱的。然后镜头再来到这上面，有玄凤，有牡丹，有小太阳。玄凤就是小灰灰他们两口子，小太阳就是丢丢，还有另外粉丝送的一个。不要问大黄在哪儿，大黄在这儿，看到了吧？出来就在这儿使劲拆。然后再给你们看看大黄最近的这个